刚出生的小柴犬是长得非常快的。你看我们前几天拍的这三只小柴犬，只有我的巴掌大。他们现在呢，你看啊，我给朋友们拿起来看一下，你看是不是长得非常快了？一个个的长得特别的胖乎，眼睛呢都已经睁开了。看，哎呀，你看长得很快，非常的快。哎呀，这个狗妈妈的奶是非常有营养的。你看这一只黑嘴巴，看都已经把眼睛睁开，来，别睡了，睡了一天了，能不能添点水，活动一下起来。长得非常的快，这小柴犬，看它的小耳朵，看，这种柴犬呢，它这个色素啊是非常深的。长大以后，你看，等到这个黑嘴巴一退完，就非常好看了。你看，等到它什么时候退呢？等到它满月之后啊，就会退化一个阶段，然后再等一个月、两个月之后再退化一个阶段，所以一点一点的都会退完了。我想跟你玩一会儿，小柴，你看这些小公。哎呀，小大熊，他的爸爸是大熊，非常好看的一只小柴，大爸非常的帅。这就是他的狗妈妈汤圆，然后这个体型呢非常的小，看我的手巴掌跟他的胸脯一样。然后他跟小王子是同窝，非常的调皮。他的狗妈妈握个手，很好看的一只小柴。等他长大以后啊，就跟他狗爸爸一样漂亮了。看这一只傻傻的这一只，你看他的脸，大饼脸，这个就是大熊了。刚才那个三只小狗的狗爸爸，为什么把他关进笼子里呢？因为他老是从这个高笼里面往外跳，关不住他。关不住他呢，我就想了一个方法，然后就把他关在小笼子里晒太阳。你看大熊这个大饼脸，嘿，大熊，很好看的一只小公狗啊，小种公。特别的小，它的体型也是很小的。握个手，哎呀，你看这小嘴巴，这小头，你看，给它挠挠，它可舒服了。揪揪耳朵，小猫耳，你看，为什么柴犬的耳朵显得小呢？因为柴犬的脸大，它的绒毛长啊。干旱期的柴犬耳朵是很大的，它这个脸没长起来，脸长起来之后啊，它这个耳朵就会非常小了。看，你梳梳毛吧，看看看，揪揪揪，小柴。哎呀，那小豆儿呀，看柴犬调皮的样子，真的很可爱啊！柴犬调皮的样子是非常可爱的。你看，这一只柯基橘子在这翻着肚皮晒太阳。哎呀，你看这可爱的姿势，你看。这是王子，王子，柯基王子。我犬舍里，出生这个50多天的一窝小柯基啊，他的狗爸爸，然后狗妈妈是他的同，是一个橘子的同窝犬，非常好的。小柯基，哎，他们的妈妈呢是这个小辣椒，狗爸爸呢是王子，他们六只小柯基小的时候啊，在我的视频里经常出现。然后现在已经长大了50多天了，已经是收敏第一次回家拔疫苗，加了第一次驱虫了。然后吃的呢非常好，喝的奶非常好，吃的是这个好的奶糕、鸭肉、胡萝卜，还有这个南瓜红薯，喝的是矿泉水。你看这是三色柯基，这位呢是只这个双色柯基，比较甜。还出了两只的长毛柯基，你看这一只，这一只，还有一只这个三色的柯基，还有这一只，颜色比较深的这一只啊，它很古怪。这只柯基呢，特别喜欢追着我玩，很调皮啊，小柯基。你看啊，有很多朋友说我怎么不拍柯基了？今天它来了，你看啊，都一个个的个顶个的漂亮。哎嘿嘿，很调皮，你没睡醒是不是？哎呀，很调皮的。你看50多天的柯基，你看这一只是最大的。你不喜欢跟我玩，我就喜欢跟你玩，真是的。你不喜欢跟我玩，我就把你拿出来挠你痒痒，挠你挠你，你看腿，挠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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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太可爱了这小柯基，你看，很胖乎的，很大，
蓝色的，哎呀，身上软软的，小狗。小柯基，哎呀，看，嘿，嘿，嘿。可不可爱呀、啊？哎，很可爱的小柯基，当当当，来，朝我这看，来看这一只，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这一只是最大的一只，哎，小柯基，小熊养最好玩的一只，你再拿拿，哎呀，好热乎呀、啊，身上拿拿。小公，哎，你看那一只调皮呢，那一只不跟我玩，那一只调皮还在自己玩，欠揍了你这小柯基。来，再来看看一下，分享一下长毛的最调皮的长毛的一只。哎呀，不好意思啊，掐你脖子了，实在没地方拿你了，身上都是毛。你看这只长毛小柯基，跟小熊一样，看，哎，挠挠你吧，哎。它爪子是粉红的，你看，粉红色的爪爪。长毛柯基长起来也是很好看的，这是一种返祖的现象，很正常，很正常。上次也是出了一只长毛柯基，卖到深圳去了。你看，还有这一只长毛，这一只长毛比较甜。上次出了一只短毛，然后我发现上次出的那只短毛跟这个长毛的很像，只不过这只是长毛，那是短毛。它属于那种脸比较甜的那一种。你看，50多天柯基啊，看这么大。已经是长得很不错了，哎呀，拿到肚子，你看肚子鼓吃的鼓鼓的，就看看你，看看你，就这只小屁孩，跟我玩。好，今天我们的视频就到这里了啊，拜拜。